让开，都让开。魔风叔叔说，街道之上不可疾驰，违背规矩是要被割尾巴的。信使官专门负责递送紧要消息，看他如此着急，应该是有什么大事发生。种种缘由相加，西川自然坐不住了。嗯，先吃饭。大哥，这东玄国真的有国师大人说的那样邪性？国师大人吩咐，不可掉以轻心。那是自然，我是不会让国师大人失望的。嗯。大哥，迎接我们的官员来了。走吧。礼部尚书瞿颖前来迎接两位西川来使。瞿大人有礼。徐通正使，朝阳郡主不必多礼。听闻二位前来，皇上十分的高兴，令我等前来相迎，请二位先入住鸿胪寺休整。好，听瞿大人安排。晚上，楚千里就收到了皇上那边的传信，让他明日准备入宫赴宴。阿丑，你说这使臣身边有没有带什么坐骑、灵宠之类的？他们自己通报了，说是修行者，应该是想好好利用这个身份，应该带了吧？我喜欢西川的使臣，山宝也喜欢。你们究竟是喜欢西川使臣，还是喜欢他们的坐骑灵宠啊？不要分得这么清，四舍五入一下都差不多。